梯七已经升级完成了，然后它的镜头呢，在这边前镜头很大一台，而且这台车还有包膜呢。然后它的左边镜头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后面的镜头做成跟它原厂一样的位置。右边的镜头。各位车友大家好，今天为你们介绍的是REV的新款升级我们 A34 安全环境萤幕机。那它升级的萤幕呢是九寸的，那我们先帮大家介绍一下环境的口诀是打开360，打开后视，打开左视，打开右视，关闭360。好，那我们不只说是只有360可以用声控哦，还有两个。打开导航。卫星定位完成。关闭导航。打开收音机。关闭收音机。打开360。除了声控之外，从荧幕上也可以点选。那我们要怎么去看它的档案呢？好，那切方向灯的话呢，我们环境系统都会调整。好，现在切右边方向灯。晚上觉得安全比较亮的时候呢，可以由上往下滑。
打开360，打开后视，打开后视，打开左视，打开右视，打开前视，打开前视，关闭360。